来继续啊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接着说啊。下边的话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个东西，叫什么呢？这个东西呢叫成员运算符。哎，成员运算符是谁呢？就是这个 in 运算符啊，零三，这个叫成员运算符。成员运算符其实就是谁呢？就是这个 in 和这个 not in 哈，和这个 not in 哈，这个运算符啊，它是干嘛的呢？用来判断啊。用来这个判断一个内啊、一个这个内容啊，在哎，判断这个一个这个内容啊，在这个可迭代可迭代哈，迭代这个对象里是否存在。好，什么意思呢？大家看看啊，那我们写一个什么呢？来一个这个叫来一个这个 x 等于什么呀？等于一个我们这么写吧 ，input 啊。来，请输入什么呀？请输入一个这个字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写一下啊，来写一个这个叫，然后现在我这有一个什么，这个叫 word 吧，等一个这个叫 hello。我现在呢，想让你做一件事儿，让用户输入一个东西。如果这个东西啊，如果这个文字，比方说用户输入了一个 o， 用户输入了一个 o， 我告诉你，哎，这个 o 呢在 hello 里边存在。如果用户输入了一个 m， 我会告诉你，这个 m 呢在这个，在这个字符里边不存在，那这个怎么写呢？啊，有没有什么方法没有啊？其实方法很多啊，这个是判断什么？哎，判断这个用户输入的是否存在，好，输入的这个内容啊、字符吧，字符在这个字符串里啊、是否这个存在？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方法很多，哎 ，for 语句可以用哈，来一个哎，我们说了，有人说 for 了，我们就 for 啊 ，for c in 什么呀 ？in 这个 word 啊 ，if 什么呀 ？if 如果用户输入的东西等等等于这个 c， 好 ，print 什么样的这个您哎，您输入的什么呀？您输入的这个内容怎么样的？内容存在是不是？好，存在，那然后直接怎么样呢？来一个 break break 是不是？然后最后怎么样呢？来个 else 啊，大家注意这个 else 要写的跟 if 对齐还是跟那个 for 对齐啊 ？print 这个叫您输入的这个内容怎么样呢？内容不存在。这个 else 是要跟那个 if 对齐还是跟那 for 对齐？对，这个要跟 for 对齐啊。我们是不是跟大家讲过呀？就是如果你看啊，用户输入的是个 o 的话，这个。你如果这个来个 C， 是不是再把里边一个个看的？先看这个，我们先运行吧。走，你看啊。如果用户输入的是个 O， 他要怎么看呢？你 for 循环是不是要一个一个看呢？他先看那个谁啊 ？H 跟 O 相等吗？不相等。不相等的话，他就不会走这个代码，是不是？那会走这个 else 吗？也不会走 else。else 是啥时候走啊？只有 break 走了之后才会走的 else， 是不是？啊，不，只有 break 没走才会走到 else， 是吧？只有 break 没走才会走到 else。那你想想看啊，我们如果一直走到这个输入输的 o， 哎，这个没有反应，走到最后 o 等等于 o， 是不是满足了呀？满足了之后直接就 break 了 ，break 了之后这个地方是不是就不走了呀？是不是？好 ，OK， 这么一个情况啊 ，break 走了这个就不走了。好，我们来运行一下，走，你看现在这个地方，哎，告诉你输入的内容存在。如果写的是个 x。X 的话呢，它也是一个一个看，发现呢怎么样呢？没有一个相等了，那最后走到这个 else， 没有走 break 就走这个 else 了。来，走你，大家看啊，您输入的内容不存在，这样写可以吧？好，这是第一种方式啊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还能怎么写？还能这样写啊？来个什么呀？我来个 word 点 index 啊，这用 find 更好一些 ，find 谁啊 ？find 这个 x， 你是不是给我输了一个输？待会儿要输一个东西是不是？那我这就是 hello。点 find 谁呢 ？find 这个 x， 我来找一下这个 x。我们知道啊，这个 find 的话呢，就是在这个字符串里边查找一个内容。如果这个内容存在，是不是返回它的下标啊？如果内容不存在，就是负一，是不是？对，有同学知道啊。所以我们这里边就是，如果它的结果等等于负一，是不是告诉你不存在啊？这个您哎输入的这个内容啊不存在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就是一种写法啊。来运行一下，走啊 ，else 怎么办呢？我们就简单写啊，来个 print， 来个存在吧。来运行一下啊，泽尼，哎，我们写一个段呢，写个 x， 它告诉你怎么样呢？不存在，但我输一个什么呀？输一个 l， 它是不是告诉我存在呀？好，就这么一个情况啊，这是两种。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还有一种更简单的方式啊，就是使用什么呀 ？in 哈 ，in 和 not in，in 的话就是判断是否存在哈，就是 if
什么呀？这个 x in 谁呀？在我这个啊，不是，应该是 x 对 x in 这个 word， 如果你输入的内容在我这个单词这个 word 里边 print 怎么样的来一个存在啊？然后 else 怎么样的 print 这个叫不存在啊？来，再来运行一下，来个 x， 它怎么样啊？是不是不存在的呀？再来一个什么呀？再来一个 l。它是不是存在的呀？好，就这么一个情况啊，就这么简单，大家感觉如何？应该没有说太难吧？啊，应该没有说太难啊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这个存在和不存在的一个逻辑判断啊，就是用那个 in 哈啊 ，in 如果这个前面内容在后边的话，它就是 true。好，有 in 的话呢，就有 not in 啊 ，not in 的话，它其实是差不多的啊，就是不在，明白不？如果这个 x not in 这个 word， 你可以打什么呀？打一个这个叫不存在，是不是？else 的怎么样的？来一个 print， 这个叫存在啊，这就是两个之间的这个区别和关系啊，简单吧？啊，很简单的啊啊，潘刚阳是吧？哎，潘刚阳，你刚才我刚才喊了你半天啊，让你听到回答哈 ，over 半天你都没搭理我，现在你突然间冒出来了啊！好，这是这个算存运算符啊啊，逻辑这个叫存元运算符啊，好，把这个呢跟大家提一下啊。